我錯的事都挺多的，通常都是喝醉酒的。我覺得自己最錯的一次呢，就是都很久之前的了，就約了朋友去蘭桂坊喝酒啦，就很錯地揸了車出去，跟住開始喝到自己都斷了片了，跟住第二朝一起身，發覺自己是一個完全不認識的人的屋企，身邊有很多完全不認識的人死屍地瞓曬喺度。跟住我就開咁我走啦，咁我走嘅時候開始揞，即係開始揞揞個袋，有啲咩漏。突然之間發覺自己有車匙，咁我先醒起，哦，原來自己揸架車嗰度嘅。咁跟住就去翻我記得之前琴晚未斷片前拍低架車嘅地方。咁點知去到嗰個位咧，就發覺自己架車唔見咗，咁就撲街啦，唔知道自己架車去咗邊。咁就嗰日咧係我記得係揾咗成5个钟在整个蘭桂坊里面兜很久，究竟自己的车停在哪个位置，最终很好彩地被我找到车。自此之后呢，我就真的不敢以后喝酒再找车出去了，因为第一你睡醒不知道自己在哪里，第二你又知道自己的车不见了，那个感觉是很恐怖的。所以这个都是我觉得我一生里面其中最错的一件事，所以现在真的不敢。难逃落魂最终与生我